200段全新隐藏教学年笔记，有兴趣快啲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啦。我不羡慕太阳照不亮丽过往，有些黑暗我们都一样，我太嫉妒时光能离开的地方，不用开口也就无需躲藏，有一种悲伤是你的名字停留在我的彷徨，陪伴我呼吸决定我微笑模样，无法遗忘，呵呵，有一种悲伤是笑着与离分开思念却背对背张望，剩下却藏，剩下合照一张。下合照一张，有一种悲伤是湿哒哒哒哒哒滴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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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一種悲傷係到依家都係唔識到阿 Lin 定係 A Lin 嘅呢首歌，今日玩一個吉他速成版，鋼琴就拍咗啦，咁啊都編得幾靚仔啊嗰個版本。今次咧吉他好容易啫，我個 key 都好容易，而且啲 chord 都係咁重複啊。首先個 intro 真係幫你還原翻成首歌嘅 intro。咁啊，其實冇乜難度嘅，你只要認到我 chord 型，跟住我啲手指指法咧，就已經得噶啦。最難就是轉 chord 嗰下啦，咁我唯一嘅竅門就係我呢隻手指其實從來都冇離開過第五線嘅。吸翻去，
最難啦，煙草啊。然後去到唱嘅部分，其實佢成首歌啲 chord 都係一樣，所以其實成首歌嘅 chord 咧，我都係不斷重複嘅啫。就算我打譜嘅時候，都係不斷咁重複，加咗一啲參考指法俾你哋可以睇下嘅。第一個就係 C major seven， 然後 D at 十一 note five 其實有講過啦，我哋 G key 嘅新嘅無敵 chord， 無敵 chord 2.0。Bmaj 7呢度系玩咗好多年啦，系咪？所以這首歌好简单。那 pattern 咧，我可以系 broken chord 弹一下 ，broken chord 弹一下我得嘅，因为佢其实钢琴版都系好静嘅。变咗我就系、是、我不羡慕，我不羡慕太阳，或者你弹一下我不羡慕，哎 ，sorry， 我不羡慕太阳。脚步两里，我望，咁样都可以嘅。OK， 玩个 feel 嘅成首歌，所以我点解话速成，唔使搞咁多嘢。然后留有些黑暗，一模一样啦。我们都一样。OK， 我哋可以。好簡單 ，OK。咁當然你可以加自己嘅 broken chord 啦，所以下邊咧我就冇寫俾你啦，因為你中意嘅其實你都知道你可以咁樣噶嘛。我太嫉妒，是我太嫉妒時光，能離開的地方，不用開口都可以噶嘛，係咪？咁啊喺我哋啱啱前幾日嗰個小情歌嘅教學入邊有教過啦，咁因此。在这个部分你都可以照跟啲 chord 冇分别嘅。其实啊，如果你是一个新手嘅话咧，喺转 chord 嘅部分上可能已经有难度对你嚟讲，因为我唔系啲正常你哋会玩到嘅 chord。然后再去到呢度，我讲得好快，呢首歌真系好简单，一样。佢副歌又系呢啲 chord， 咁你谂下使乜教啊？不用开口，也就无需躲藏。OK， 然后第一次 chorus 我系揾勾线嘅同样嘅 chord， 好简单啦，系咪？你望住个六线谱就识啦 ，one and two and ten and four and， 有一种悲伤，是你的名字停留在我的过往。陪伴我呼吸，决定我为。OK， 完全唔难，唔系 hea 嘅，真系好简单呢、這个。A seven 啦，因为小模样无法遗忘。OK， 其实你真系细心啲睇，你会发觉根本我哋不断系重复紧啲 chord 嘅，去到下边都系啦，然后。一樣咯喎，哇死啦！我驚好多 dislike 呢條片，因為真係好簡單。好呢度有啲少少特別啦，有意我梗係可以揾嘢吹嚟教你啦，咁但係冇必要嘛。總悲傷，然後呢個係 C minor seven。是少日雨裡分開思念 ，B minor。或者用翻我啱啱呢個，我個名係叫 Asus Four Bass on B 大實，同一樣嘢嚟嘅。E7 其實你看到它你會覺得哇好像很容易一樣，但是反過來我後面升 key 部分特意給你巴克來，讓你可以練一下巴克在這首歌裡。 OK， 有一種悲傷，是小雨裡分開思念，卻背對背張望，轉到就轉到，轉不到就慢點。哇好廢話，不負責啊這個人。也不奈将将向下合照一张。OK， 然后去到一张之后，咁佢有段好正嘅弦乐嘅澎湃 solo 噶嘛，我扫唔到啊吉他系咪？咁所以变咗我就扫 chord， 扫 chord 嘅话你可以望一望翻我份谱下边吉他谱嘅部分。其实咧我就系扫翻一个
chorus 嘅 chord 嘅 progression 出嚟，即係又係重複翻同一樣嘢，但係就已經好夠 feel 嘅。特別唔好以為我真係 hea 緊你，係因為如果你就參考一下啲外國嘅流行歌，你會知道咧，好多外國好好聽、好出名流行歌，其實啲 chord 都係不斷 loop 嘅啫，即係咁重複、係咁重複嘅。所以呢種作曲方法其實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只不過教起上嚟我哋就教少好多嘢咁樣㗎，因為易啊嘛。OK， 咁呢個位置我就做一個 build up 啦，咁啊 G7 One and Two。就是给你去澎湃 feel 啦 ，OK。盛夏和绕一张 ，in the so called in the C major seven， 下边啊可以睇下。那個 pattern 咧寫咗俾你，一少少難度啫，我都覺得唔算太難嘅，因為見到可樂八分音符係咪？第一下你可以當一二三四。掃曬咁多條線嘅，然後你可以喺個心入邊，你咁樣掃，用一個寫低佢啦。呢度可以降心入少少，三四，然後停，五六七 ，OK， 即係以咩意思咧？第一下一嗰下係掃曬嘅一，然後二三咧，淨係你感覺上掃頭三線得啦，一二三。第四下落曬，一二三四停，嚟多一次。有呢啲聲咧，唔緊要嘅，特登嘅，好聽嘅 ，rock 啲嗰啲可以。停，一二三四停。咁啊七嗰度你會知道係單up啦。呢度喎 G7 啦，可以炸得啦。要換線啊！支吉他開始啲聲飄飄聲。好啦，咁呢個部分咧。我真係就咁掃咗八個八就算，因為其實佢嘅弦樂 solo 係玩16個八嘅，吉他版其實唔使搞咁多嘢。其實佢另一個留意好版本稍微短啲嘅，因為吉他支吉他做唔到咁多樣嘢，咁所以加埋一齊嚟多次啊！呢度我哋去到最尾頭先副歌度，剩下合照一張 G7。跟住去到成為彼此的路呢度，冇特別，用翻同一個 pattern 得啦。哎呀，打漏咗個 chord 型啲未來，都係 C 啦 ，C D C D 啦，咁樣啦。OK， 然後升 key 冇鋼琴咁複雜，簡單啲，兩個 chord C sharp， 直接去得啦。嗱，你好似喎 ，C 先，跟住就直接去，一二三四五，咁得啦 ，OK， 咁啊呢個係比較直接啲嘅轉法，用吉他咧，因為佢節奏感比較強啲啊，我哋就可以唔使用鋼琴搞咁多嘢，嚟多次 ，C 先，哒滴哒哒哒哒，多向往。然后直接转咯，一二三四五，有一种悲伤，咁样样啦。OK， 所以吉他呢个位系直接好多嘅。我喺譬如喺吉他啦，你会有啲乱嘅，所以呢啲位我哋冇嘢噶啦。其实成段呢度冇咗噶啦，我哋。然后上边呢段成段我都冇咗噶。
因為我費事重複打份譜啊，其實真係打份譜係好嘥時間嘅。我改改佢都真係講緊兩三個鐘。打份譜啊，其實由頭到尾由零加埋啲字到完成，真係要五六個鐘。我諗拍埋條片嘅話，打譜我諗要個零兩個鐘咯。最簡單啊，呢啲簡單歌，唔計啲複雜，譬如龍舌蘭嗰啲編到抽筋嘅話。好啦，咁而去到呢度。啊！整佢個仔啊！我又冇打到個 chord 出嚟啊 ！C sharp 就係咁嘅，啊，舒服咗十幾分鐘啊！跟住呢位係最難啊，全部都係八 chord 八 chord 八死你。然後 D sharp 留在我有一種悲傷。呢個 pattern 咧可以玩個好直嘅好 rock 嘅 pattern 啫。One two three four and 成日教我啊，一二三四 and。down dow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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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p dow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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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p 为之一个 bar dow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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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p dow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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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p 一二三四 and 一二三四 and 有一种悲伤咁样爆啲得噶呢位系绝对要爆其实钢琴版如果我唔系升个 key 嘅话咧我唱歌用翻 G key 版本其实系好 full 嘅个 pattern 真系咁样得噶啦鼓都系咁嘅所谓 C sharp 然后其实你 bar chord 到唔算好难因为跟住你可以直接去一个 D sharp 即系都系咁转咯但系你会好攰咯成首歌之后 C minor seven 啦唔惯会好攰啦 F minor seven 自己睇啦因为啲 chord 型其实冇变过噶系格数唔同咗啫 C sharpD sharp 重複啦，係咪？然後 G sharp 啦，好嚟一次。有一種悲傷，睇唔到原來你呢度。留在我過往。就係 G sharp G seven， 反而冇乜嘢教嘅。其實你見到你真係認得住我啲 chord 嘅位置得噶啦。然後有一種悲傷 ，C sharp minor， 是你義無反顧讓愛成為我想象的光。OK， 然後去到 B flat， 給我温暖，卻不準我。遺忘然后是一模一样的因为整首歌讲过很多次它的 pattern 是一样的 chord 一样的有意你可以做 broken chord 中悲伤哒哒哩啦咪巴巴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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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其实你刚才那堆东西变成 broken chord 而已Okay, 然后去到最尾一句已将呢度我就玩咗啲嘢嘅。能剩下这哒哒哒哒滴哒，然后留意已将14。咁样啦。Okay, 咁呢首就系一首都几容易玩。但係淨係玩八 chord 嘅，有一種悲傷嘅追光，可以訂我個頻道 ，add a favorite 可以嘅 ，YouTube 唔係下邊有條連結咧，可以攞譜嘅。好，今天來客速成客，很簡單的有一種悲傷吉他伴奏版本，先看一下前奏的部分，很簡單，我跟他的鋼琴一樣。其实就像有两个和弦一样，第一个和弦的手型就是这样 ，C， 它不是真的是 C， 但是它的手型。然后第二个手型，是不是？然后重复。非常简单。好，然后来到唱的部分，首先你会发现我有两行在这里，第一行
对啊，你可以不用看下面的，下面的和弦都是给钢琴看的，因为我刚刚拍了一个钢琴教学。OK， 你看的是下面六线谱，吉他的谱。OK， 然后你会发现，其实整首歌有一半的时间，它用的和弦都是一样，就是 C major 7 D at 11 B minor 7 E minor 7等等，其实它是不断的重复，所以非常的简单。OK， 整首歌最复杂的部分就是最后的段落，它升 key 的部分就是最困难，所以前面其实简单一点就可以了。OK， 首先你看一下和弦，第一个 C major 7，sorry， 放大一点 ，C major 7很简单，然后 D at 11 low 5，它的名字好像很厉害，但其实很简单，就是 C 和弦放过去而已 ，OK。所以不用怕他的名字不用理他。然后 B minor 7 at 11 low 5，然后 E minor 7 bass on B， 整首歌我都会像这样。有一种悲伤是热的不辣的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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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活是开头的。我不羡慕太阳照不亮你过往，都是一样的和弦，都是一样的按法，它的和弦手型都是一样，所以非常的简单。 OK， 然后你的伴奏变化你可以加入自己喜欢的伴奏变化，比方说你可以，如果你不是新手的话，你可以我不羡慕太阳我啦啦啦过往有些黑暗我们都一样，可以像这样，但是我觉得的感觉好像不太对所以呢，这首歌其实我比较觉得适合近一点慢一点小一点东西就最好。比方说第一句我给了一个参考指法给你，就是哒哒滴哒勾一勾就可以了，然后哒哒哒滴哒哒哒哒，勾一勾，停一停，勾一勾，停一停。OK， 我弹一下的部分，这里，我不是真的给他一下，不是真的，不是像这样，我是给他好像刷弦一样。如果你办不到的话，你可以用你的大拇指刷下去也可以。哒滴哒哒，太阳。OK， 然后哒滴哒哒，哒哒，也可以。然后 A minor 7，哒滴哒哒，哒哒，都一样。很简单，是不是？引号，然后。OK， 其实到底有多少人会看我普通话教学了我也不知道。 OK， 然后下面也一样，不用理它，像记住不用理它，它各词项的和弦是不用理会，因为是钢琴的。 OK， 然后我太嫉妒时光能离开的大方，一样的东西，不用开口也就无需我唱。 OK， 都是一样，所以我不讲了。然后到副歌和弦都是一样，但是我给了一些伴奏的变化，就是分解和弦、欧弦、勾弦。1 and 2 and 停 and 4 and 停，stop， 停一下，停。One and two and 停 and three and one and two and 停 and stop and one and two and 停 and one and two and 停 one and two and stop
one and two and stop and four and one and two and stop and four and one and two and 停 and 哒哒一二三四，广东话一二三四停一三四一二三四停，一二三四停六七八一二三四停六七八，像这样。有一种悲伤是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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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像这样 OK， 和弦其实都是一样，跟下面是一样，所以呢其实这个帮助变化，这个构线构言也可以用到，用在这里其实也可以，没关系，sorry，也可以用在这里。我不羡慕太阳照不亮你过往，也可以是有一种悲伤是大人比般罢了不得到爸爸，也可以 OK， 所以自己去变化就可以了。然后在下面也是一样，有一种悲伤是小雨雨里分开十年却却背对背张望 E7 有一点难，然后不用倔强向下合照OK， 然后剩下合照一张之后，这个 G7 我们要开始刷弦，因为我们要把它的什么速度感丰富起来，所以然后弹掰一点。像这样 OK， 因为它原本歌曲当中它的中间的键，它中间的音乐很澎湃，很多不同的乐器，但是我们现在只有一支吉他的时候，我就直接给它一个刷弦就可以了。我刷的和弦跟我们副歌的和弦都是一样，所以很简单，就是八个小节而已，像这在这里八个小节而已，变为这的合照一张，然后 B 成为彼此的路多想，一直下去都一样。虽然你可以看看我的刷弦的 pattern， 我的刷弦的节奏在这里，其实很简单，你可以用一个方法，就是一二三四，然后一样都是停六七八，然后线看看头两拍，两拍就是开头两拍，E 就是下去所有的弦刷下去 1 然后 2 3第二第三拍只刷上面，不要理它的声音，像这样没关系也可以，我喜欢 Rock 一点 OK，加起来，一二三四，一二三四，一二三四，停，二三，然后后面就是停六七八，八就是像八，有两下，八，八。OK， 停六七八，
停六七八，一二三四停六七八，只是最后一拍才是往上刷，这里，然后其他都是往下下。像这样，盛夏和合照一张，然后中间间奏，一次下去都一样。曾为彼此的路多向往，曾为彼此方向，然后直接升 key， 都一种悲伤。OK， 升 key 的部分其实都一样，我们的和这里的刷弦的变化一直重复重复重复，直到。我们到这个这里，哒滴哒哒哒哒，总会失去方向。它的和弦都一样，所以我不说了。然后升 key 就是我变了 C sharp and D sharp。怎么说？简单来讲就是可以这样数，一二三四五，就是可以看看。曾为彼此的陆地多向往，怎会失去方向？然后完成 D 以后，直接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就是这样，直接升 key。怎会失去方向？有一种。就像这样 ，OK， 这个小节很简单，就是一二三四，然后 five， 第五拍过去 D sharp，OK，、okay， 再来一次，哒滴哒哒哒哒哒哒哒滴哒哒哒哒，然后直接 C sharp， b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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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m， 有一种。OK， 然后下面后边的部分其实和弦都是一样，只是所有都变成为这个凤臂和弦而已。第一个就是 C sharp、D sharp、C sharp， 然后一样的拍子，刷弦的方法一样。OK， 可以 rock 一点，然后 C minus seven 就这样看我的指法就可以了。C minus seven， 然后 B minus seven 我用了这个，因为 C minus seven 去 F minus seven 会快一点，就是我觉得比这个更好，这样很麻烦。然后再下去的时候你会跑来跑去，但是 C minus seven。就是 F minus seven， 再回来会更好。哒滴哒，悲伤，呼呼呼呼呼呼，留在我过往都一样，无法遗忘。然后遗忘就是 G sharp。Sharp seven， 有一种悲伤。然后新的和弦 C sharp minor， 有一种悲伤，是你义无反顾让爱成为 C minor， 一样啊。我想象的光 F， 我用了这个，最后大声一点，吼一点。然后 B flat 给我温暖，
给我合照一张。全部真忘遗忘。OK， 就是在后面的部分升 key 以后，它的节奏、它的和弦都没有什么特别，就是和弦困难而已，封闭和弦困难而已，其他东西都没有特别。然后再往下也是一样，再唱一遍这个，再唱一遍。有意可以给它一个分解和弦，就像我们开头一样。有一种悲伤，不想预约了分开十年，却背对背张望，向下着手，你是合照。然后最美最尾一个和弦，一将我给了个 G sharp sus4。最好听的结尾。剩下合照，剩下合照，一张。OK， 这就是今天的速成课。有一种悲伤，喜欢的话可以订阅我的频道跟 Facebook 哦。